那个侯旅龙，全湖北省的工地全部停工，跟省长的指示。还有个伙计看到，他妈砸的是吧？他就在那看到，那么吓呆了，哪一个活的？那你活得了吗？那下来？四楼下来，哪都得死。三十多层，全部都死了，都死了。哪那个活的？头都没得有的，头都割着过。头都没得啊？头割着过。你来人家理一看。出来七个。啊？从笼子里面飞了出来七个的。飞出来七个？哎，下地飞的出去七，飞出来七个。七个？十九个他抱的噻。哎，有二十多个呀。哇。啊，好像听你们工地员好像二十多个吧，不止十九个人吧，好像是25个，反正不止十九个人。我听到不就是我们有个老乡在里面走私，我没在那里面啊，我没在里面，不是有人说是25个哟。啊